大家好，今天为大家介绍一间一线2分钟直达梅田，从 JR 坂种本车站走路到家仅需5分钟的超值租房，短租6个月免违约金，月租包含大楼共议费加水费，仅33000日币。本物件是电梯大楼，可以做海外审查，且审查方面也宽松。另外，若每个月加2000日币的话，可提供冰箱、洗衣机、桌椅。欢迎打工度假或者留学生来咨询。